你有什么要聊的？我觉得吧，谈这个东西，如果要说的话，这个话题实在太大了，我就讲一个个人的一个小小的观点吧，就是说，我觉得最起码在短时间之内，目前不会对台湾进行这个实质上的这个武力统一。原因也很简单吧，就首先，如果真的要打，他肯定有一个不得不打的理由，就目前我还没看到这个，就是现在不得不打的一个理由，这是第一。第二，你做一个战争，因为打台湾一定是一个不能失败的一件事情，对于大陆来讲，所以他一定是要做好万全的准备，包括全国的舆论动员啊、军事动员啊、物资啊等等，都要做好非常充足的准备才能打。你像这次你看俄罗斯打乌克兰也一样，你俄罗斯的这个准备明显做的是非常不充足的，而且错误的估计的形势，造成了现在，搞成这个样子，深陷泥潭吧。所以我觉得大陆一定会吸取这个教训的，他一定会做好充足的准备。如果这个从顺序上来说，大陆肯定是要先做这个舆论宣传的，然后到最后的军事准备完成，然后再到最后实施这个军事行动，这中间的时间，我觉得少说也得大半年以上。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我觉得目前第一，他不具备这个收复台湾的足够的理由；第二呢，目前也没有看到任何的行动，所以我觉得短期内吧，他不会真的去做这件事情的。首先，我认为就是说，这个国内的舆论已经一直在做了，而且已经做了很长时间了。我感觉都已经有点一鼓作气的没开有始没说。有，这个东西你发现10年前也在舆论宣传，在动员，就舆论上这个东西一直在做，一直都有，然后一直都没，你知道这东西是没有用的。无谓言之不欲也，这个东西对台湾说了多少次了，对，就是目最后前其实国并内没的有这用。个最多算反台宣传，这个东西其实跟现在反日啊、反韩呐、反美啊没有本质上的区别。我说的这种战前动员是战前动员，可能因为怎么说呢，这个房间里的大多数人，包括我啊，都算是比较年轻的一代，没有经历过战争。当你发现这是一个国家发动战争之前，他一定，尤其像中国的这种体制啊，就像朝鲜一样，他一定是要做好充分的这种舆论动员。这个舆论动员不仅仅是在网上喊一喊，就是说，哎呀，要把台湾收复过来或者怎么样，一定会有大规模的这种官方的这种宣传的模式，包括线上线下同时会进行，以及它会有一些标志性的事件诞生，类似于当年比如说钓鱼岛事件的砸日本车啊，然后这个比如说韩国的这个乐天玛特退出中国市场啊，一定会有一些标志性的事件发生的。再有就是，如果一旦就是真的开战的时候，你会发现有大量的军队啊、舰艇去调动这个东西，在卫星上一定能够遥感这些图都能看得到，有人会去更新，然后到处去转这个东西。如果没有的话，那其实就是证明，没有，就是这个东西一定会以，就你知道乌克兰战争之前，拜登很明确的给出这个信号，是因为他们看到了卫星上。有大量的军队已经到，从那个俄罗斯的各个地方集中到，边界去了。就是说，如果中国，比如说开始收复台湾，咱们祖国收复台武力收复台湾的这个战争打起来，你会发现，比如说舰艇会有一堆在动，比如说这个长期停在哪里的舰的这个，比如说中国的核潜艇，他们忽然就消失了，这个都是可以监测到的这个东西，这个信号一定不会是，偷偷摸摸的，一定是全世界都知道的这个事情。现在看起来就是，我觉得这个是最可靠的信号吧。就是在如果真的开战之前，会有1个月的时间会这个信号会是最可靠的。那个，我说一句啊，我认为说舆论动员这些东西压根就不需要的，也不需要说，也不需要什么发动民意。我跟你说，因为咱们中国从来就不缺兵，这些东西根本就不需要。而且再然后我再说这个舆论动员为什么不可能呢？你不要，大家对于这个谁的那个舆论机器、宣传机器的有多强，这个威力，大家不都。是不缺兵，是说你要把兵去调整到那个状态上，你是需要一个流程的，这个叫动员。对这个我强国不这是个反对动他，员是这样的，我没就有是全部反对，我是翻两条，我不知就道他你的。对于这个军事的行动，还有就是一个战争，你有没有一个充分的了解？就是你说不需要怎么动员，包括舆论，这个说实话，在我看来啊，就是明显是外行说的话。一场战争，尤其是这种牵一发而动全身，真正牵扯到整个中美角力的这种战争，不可能不做任何舆论上，因为你要打的不仅仅只是台湾，你要对付的是整个西方世界。它需要一个非常非常充分的一个准备，从民间到军事上，它需要一个非常充分的准备，不是说
今天上面大挥大笔一挥说我们要打吧，然后大家就说哦我们要打，然后这个军舰就开过去了就打了，非常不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的。对，也包括什么后勤物资，就是你会发现整个他在打之前一定会有长达几，就是几个月的时间，会整个国家机器动员起来去为了准备这个事情，就包括对舆论上就是说动员，就是真正的到一线去跟兵们去讲这个东西，让他们做好准备，然后让那些后援物资，让军舰各个这个，海陆空军，然后做好所有的准备，就是这个东西一定不是一个说是你随时可以去打，这绝对不是，没有一个国家可以做到这样，哪怕美国也是这样子，它绝对不可以对，的。因为我刚刚讲了嘛，他打的不仅仅只是台湾，他要做好对抗整个西方社会，包括日本、包括美国、包括韩国，甚至包括朝鲜、俄罗斯会不会有一些什么动作，他都要考虑的。包括这个，比如说一旦打起来，海上会不会被封锁？一旦被封锁，中国的能源能支撑多长时间？半导体能支撑多长时间？中国的粮食能支撑多长时间？会不会被踢出 SWIFT 的体系？包括他要进行一系列的，甚至根本不会发，他甚至连核战争的准备都要考虑到。就是可能我们在这里认为核战争发生概率很低很低，或者几乎为零，但是知道，你比如说你造一架飞机或者造一个，其实你都要对它极限测试的，所以他一定会考虑到非常极端的情况，或者比如说台湾，比如说扔颗导弹把三峡大坝给炸了，我当然我只是随便举个例子。又或者说，他扔个导弹，比如说把广东省委给炸了，省政府给炸了，或者说他把阿里腾讯的总部全给炸了，这个怎么办？就是这些东西都是需要考虑到的，不是说这么简单，说一打啊，马上就打了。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复杂、牵一发而动。至于为什么长久以来大家都在说大陆在打嘴炮的原因，就因为它牵扯的问题太多了，而且一旦是，进行一个这种就是军事的行动，就还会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就像我刚才讲的，你长期会面临一个类似于俄罗斯一样的封锁状态。你像俄罗斯。现在被整个西方世界制裁之后，你短时间内现在是看不到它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因为俄罗斯这个国家毕竟体量比较大，而且它有很多能源。但是你再过一几个月，甚至再过半年看一看，俄罗斯接下来整个国家会变成什么样子？它没有足够多的资源，它没有这些技术被封锁，然后它整个国家没有办法跟别人做贸易等等，还有它包括现在的这个卢布的汇率也都是一个虚的东西，你根本没有办法真正交易。所以你想一想，当中国这个14亿的人口的国家，将来也要面临这样一个情况，会发生一个什么样的情况？他考虑的不仅仅只是把台湾打下来，他要考虑的是很多很多。而且就像我刚刚说的，你实质考虑的是整个西方世界，而不仅仅只是一个台湾。所以他必须要考虑到一切一切，甚至他还要考虑最坏的一个结果，就是打不下来怎么办，对吧？他甚至也要考虑到这个问题，打不下来，一个战争发喂，动之后，他就要现在考虑是我可以发言了我是怎吗？么样把这个战争给结束。所以说。综合来讲，他发动这个战争一定是需要一个相当长的准备时间，而且这些准备的过程当中，一定会有各种各样的蛛丝马迹，包括刚刚立党说的什么卫星，这个都已经太到这个地步的话，就已经太过于明显了。在这之前都会有很多的这个准备，包括一些战时的演练啊，动员啊，民间的物资储备啊，国家的战略石油储备、粮食储备等等的，它的这种大幅度的增长，这些都是一个非常积极的信号，包括当时。俄罗斯打乌克兰之前，对吧？他美国的 CIA 包括各种各样的情报机构一直在观察，包括他的这个叫什么？俄罗斯的一些这个物资支援部队，他们的石油管道有没有铺过去？包括还有像他们的这个血浆有没有运送过去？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信号。其实在这之前还有更多的信号，所以我是觉得就是。目前没有这个必要，而且将来如果有这个想法，一定会有一个相当长的时间准备。在这个准备的时候，一定也会有各种各样的蛛丝马迹出现，不是那么一件简单的事情。我说完了。就是对我的想法就对，是，我先补充一下，就是说，现在看起来就是因为这个其实很复杂，而且真的要这么操作起来的话，周期会很长，而且所有信号都会看到。就是乌克兰打上之前，不只是卫星遥感观测到了这个俄军在那个乌克兰边境机器，而且他甚至观测到了乌克兰战争爆发后的几天之内，携带核弹头的那核潜艇在那个船坞中的这个调动，都已经被看得一清二楚，就知道。普京在部署那核潜艇的那个核导弹的那个不带有核弹头的核潜艇，这个就是大家是知道这个东西是在发生的，所以说我现在认为就是说武统台湾的概率很低。现在回到这个标话题上，就是说佩洛西访台的概率有多高？我认为这个依然是很低，就是说哪怕你发现佩洛西可能一而再再而三态度更强硬，但是我认为佩洛西依然
没有勇气去挑战中国，咱们中国政府的这个决心，就是说他现在看起来还是有很大概率，或者说有极大概率是他在最后时刻找个借口就不去了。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认同我这个观点，就是我到现在依然认为佩洛西不去的可能性会更大一些。我也认为他不去的可能。你好，能听到说话吗？LT，你的麦克风一直比较差，你要不先那个什么一下？因为按照我的想法，我说他还有尚有理智尚存的话，我认为就是打台湾这个事儿根本就不可能干。因为无论从长远上来看，还是不是，从短期先上，说佩洛西这事儿，你先说佩洛西这事儿。你们现在认为佩洛西，访问我觉台得。湾会有多大的概率？这个鱼，我说一下，就是说咱们 Twitter Space 有发言礼仪，你看一下。你如果上麦之后直接硬插队的话呢，我会把你移下去，好吗？好的，好的，那我现在可以发言吗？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哦，好的，谢谢。就是立达老师，其实，我还是对你前几天那个话题特别感兴趣，因为我现在在一家就是国外的那个交易所做法务，就是你前几天讨论的关于那个法律的问题，就是我特别想跟你交流一下。但是我看今天好像是讨论另外一个话题，我可以跟你说这个事情吗？你简短说吧，这样说就是你当时的观点是对的。其实这个行业的法律吧，就是除了在国内以外，就是整个世界其实都在想着要怎么样去规制它。就是像以前那样无法无天的状态，应该以后不会持续很久了。就是你提的那个思路其实是正确的，但是国内跟国外的完全就是两条路。国内基本上都是诈骗，因为我也有一些朋友在国内就是从事这个行业嘛，他们不基好本意思，上。是哪个法律？你这能给大家讲一下上下文吗？就包括说反洗钱，还有发币，就是这个流程。比如说，就是之前不是搞那个 ICO，不是现在被禁止了吗？然后现在你如果说要发币的话，还是说就是发那个什么 NFT，它不是都要有项目去依托的吗？就你这个项目怎么样去审核，其实都应该，平台内部它会有一个就是自己的流程，然后去审核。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也要去监管说，它是不是就是像来割韭菜那个样子，对，还有一些发行这个的很流复杂，程。这个中国是一刀切，美国是监管越来越强，越来越细化，然后交给 SEC 监管，然后其他国家新加坡是不监管。不过咱们今天先不聊这个话题，好吧？咱们今天先聊这个访谈，就是这个我会单独开一个 room 去聊，包括 crypto 方面的，就是中国、美国、新加坡、欧洲他们怎么样去对这个东西监管。简单来说，我可以直接说，就是说美国监管是最严格的，然后所有对的对交易对，所在美国是几乎是单独的一个版本，很多东西不能用。然后只对要你对，有 dividend 或者是你有 security 的这个属性，它就要你算作 security，然后要 SEC 去监管你这个交易。然后现在有很多的美国参议员、众议员都在去提交这个，想通过这个 act 去，推动这个 act 去最严厉的监管这 crypto 所有的行为或者是属性，但是新加坡可能就相对放松一些，然后中国就是一刀切都不允许。我觉得这个就是就 case 是。by case 看吧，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全球化的一个问题。对，其实现在两就百是国，它到底是归 SEC 管还是 CFTC 管，就现在还没有一个定论，但是以后应该会渐渐明确的。新加坡的话，其实它对于反洗钱比较严格一点，就是最开始那个什么 KYC，还有整个就是你那个交易的过程，它会管得比较严格。其他的话，确实像你说的一样，就还好。然后欧洲那边的话，其实现在管得也挺严的。就是下次我们就是单独开一个那个聊吧，我下好次再的，加那入你咱们吧。就是我回到对于佩这洛个西话题访特谈别吧。感兴趣。OK，对的，好的好的，咱你们们聊回到吧，佩拜洛西拜。访谈，在座的各位有没有就现在是应该觉好一得，点，其实也没有好很多，你直接说吧，直希接望说好吧。一点。我对简单说两句，就是关于台湾，我觉得我非常同意菲尔本之前讲的那些要做准备，但其实我觉得从更大的角度讲，有几点可以强调一下。第一就是，我觉得中国在未来30年到50年内都不可能因为台湾跟美国发生战争，就只要美国这个战略模糊政策没有变，或者说中国跟美国没有谈好，说美国不会干预，中国都不会轻易的去打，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关于准备，其实很明显一点，就是中国现在对世界的依赖程度，它根本不可能承受俄罗斯所承受的这种制裁。所以说，短期内在中国摆脱对世界的依赖，或者中美脱钩之前，它是不会去打的，因为西方世界即便不军事干预，也会通过制裁手段来干预，这是毫无疑问的。对，这个我觉得是第二点。所以我觉得短期内台湾会不会打仗，其实完全是一个伪命题。其实关于佩洛西访台，我倒是想说，其实从过去2到3年看，美国这边很明显是比较主动的，在打这个台湾牌。从上一届政府到这届政府，一直是延续到今天的。
就你看到现在中美所有的对话，不管是外交部长层级的还是总统主席层级的，50%以上的时间都在讨论台湾问题。就这个其实是美国想实现的，就是他不跟中国谈别的问题，我就跟你谈台湾问题。但中国就明显非常被动，就台湾牌中国其实没有任何主动性在今天那个状态下。所以我觉得佩洛西这次也是美国想增加一步他在跟中国相处的这种筹码。然后至于说他会不会去，我反倒觉得这个事儿能被六个消息源捅出来，本身就是美国那边比较强硬的一种表示，就是说让大家都下不来台，最后佩洛西去的话才更加能够增加美国在台湾问题上这种筹码。对，所以我觉得佩洛西去的可能性反而会比较大。你们觉得，我还是说相反观点，就是说美国虽然很激进的去在台湾这个策略上捣乱，那其实你发现美国并没有一个绝对强的意愿去触碰中国的底线。你知道底线就是说台湾主权问题，就是理论上来说任何插足台湾都是底线问题，实际上说就是你不能真正的去对台湾的这个蔡英文的伪政局伪政权有任何的实质性的支持，包括军售，包括这个什么，就是如果你增强任何蔡英文政府的这个，或者是有任何推动台湾的这在国际组织或者国际地位的行为，都是触碰红线。我觉得佩洛西过去之后，可能不只是他自己，可能也会带一堆议题去。那我觉得他一定会触碰红线的。我觉得这个是无法避免的。然后，再有，我觉得其实可能佩洛西去这事儿，可能本身还是有极大概率去搅黄的。就像四月份那次，就是他可能最后还是找一个借口，比如说新冠阳性了，或者是因为什么压力或者是什么军方认为无法去了，他就不去了。但如果他真去的话，我觉得中国还是，就我觉得这个台海战争不会打仗，未来5年不会打仗是一个共识，这个是咱们这个 room 里面过去几个月都在讨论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是一个基本共识，就仗是一定不会打，但是他用什么手段去对付美国，我觉得不一定。就比如说，其实你知道，中国是一个就是相对来说 top down 的一个政策，他可能因为比如说你打了台湾牌，那我就会动你的贸易牌，我会动你的，比如说我手里有一个美国的这个什么什么犯人，我决定不再去赦免他，或者我去那个从严去判决他，或者是我再抓几个间谍，或者是我在这个其他的问题上，比如说比如说债务或者是什么什么上去严格的去搞你一下，我觉得这个都是有可能的。就你会发现，比如说当年那个孟晚舟事件，你想一下中国的操作是什么操作，就是说你用孟晚舟换一个你加拿大的那个谁谁谁，然后或者是用什么什么东西换一个孟晚舟，就他们之间会有这种政治交易，而这个交易可能都是牌，那可能我用这个牌换你那个牌，它是有可能的。所以说可能那你既然去鼓捣了我的台湾，那我可能会去在关税啊贸易或者什么地方去恶心你一下，我觉得这个都是有可能的。那个李东老师，我跟你讲不太一样的看法，是这样的，就是我是觉得稍微有点不太一样的看法，是这样的，我觉得如果在之前的话，我可能也认为佩洛西成行的概率不是很高，但是有两个点觉得不太一样，一个就是佩洛西他四月份原本说是要去了，当时因为新冠就没去成，我觉得如果他怎么说呢，就他现在又说要去，如果他仅仅只是把这个消息再放出来去试探或者怎么样的话，我觉得没有什么必要，没看出来太大的这个战略价值和意义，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佩洛西他马上要下台了，他马上这个众议院这个任期结束之后就下台了，我个人认为他的行为啊有点像蓬佩奥在这个国务卿的最后几个月里签的那些法案行为有点像。就是佩洛西，我对他的理解，他是一个比较强硬的一个老太太，就是他从你看他89年之后那个事件之后，他不是后来跑到天安门广场台举那个横幅啊干嘛的，就是包括他在美国的一些内政上都是一个比较强硬的姿态，支持民主啊人权啊这些东西，所以我觉得他是很有可能在下台之前去做这么一件事情的。即使他做这个事情，美国国内他有反对的声音，可能白宫军方或者是参众两院都会有反对的声音，但是我觉得从他自己的角度来说，他是想要做这件事情。至于能不能成行，我觉得某种程度上还取决于接下来这个习拜会的一个结果，就是他们能够在什么程度上达成某种共识，我觉得也影响着这个就佩洛西能不能成行。另外最后关于这个打台湾事情，我再稍微补充一点点嘛，就是说之前那个赛先生也说过一点，
就是包他举过一个例子嘛，就是说即使是现在咱们这个一号在咱们的这个主席在这个最高权力上占据绝对的权力，但是即使在这种情况下，很多议题也不是说他想推进就推进的，比如说像前阵的这个房产税的问题，对吧？即使他愿意，那常委会里或者说政治局里有一些人他不同意，那这个事情他就只能搁下来。某种程度上，我们党的最高决策他还是实行了某种程度上的民主的一个决议的形式，包括打台湾也一样。如果真的要去做这件事情的话，除了我刚才说的那些以外，党内的其他人会怎么想？他们是不是支持这件事情？这也是他必须要考虑到的。最起码在目前状态，或者说在未来的五年内，他还没有能够达到一个人能够决定所有事情的程度，这个还是做不到的。尤其在目前党的这个制度下。另外再补充一小点，就是其实刚才我说了很多关于打之前的准备啊，其实打之后也一样呀，对吧？你就算你真打下来了，台湾2000多万人你怎么办？台湾那些产业又怎么办？如果这个真打的时候，这个美国比如说要把台积电给炸了，你又怎么办？等等，它就是还是那个问题啊。一旦这个战争打起来之后，很多东西都是不可控的，所以这些都是类似于这个工程当中的极限测试一样，这些问题你没有足够好的对策，它是不会轻易发动这样的一个行动的。这是我的看法。说完了。好，我想问，我先就确定一下，就是说你们真的认为中期选举民主党会这么悲观吗？就是佩洛西的这个一定会，他的这个民主党一定会失去掉多数席位，你们是这么认为的吗？是的，这我觉得这个概率非常非常非常大。你看现在所有的民调，所有的民调都显示，选民们最关心的前三个议题，第一是 inflation economy 和物价，就是通货膨胀、经济、物价。而且你看拜登现在的支持率是非常非常低的，是39%。看那个 538， 他们就是美国一个很有名的民调的网站，你看他把那个网站是把所有他们认为可靠的民调所有综合起来，然后计算出来，然后你看拜登的支持率比那个 Trump 当年还要低，所以民主党是很有可能在众议院当中是会，我不知道刚刚那个 Fireman 说佩洛西马上要下台是什么意思，因为他自己说过他马上还会继续竞选那个国会，但是他有很大可能会把那个 Speaker 的那个职位给丢掉，因为那个对，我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这个意思。Okay. 现在 538 是最新的玩意，他们说他们现在那个就是预测说2022年国会众议院选举，共和党是85%的可能会拿下大多数，所以共和党是很那个。而且我觉得很有一点很有趣，美国今天是太分裂的一个社会，不光是什么社会议题，比如说堕胎啊，或者是很多很多，就是两个党就是感觉就是要有点像内战的感觉，但是在对待中国的议题上面出奇的一致，就是国会已经达成共识，而且共和党更加的反感中国。如果佩洛西下台，他的继任者下一个就是 Kevin McCarthy， 也是加州的另一个，他是共和党，他现在的 minority leader， 他是更加反对中共或者那个。我觉得即使 Pelosi 他下，我觉得 Kevin McCarthy 他上来之后，他我觉得他有更大可能会去访问台湾，因为共和党的那个 base 是非常非常那个反感那个，而且共和党有很多那个 activists 就是非常非常反对那个就是反对中共。而且现在你看那个美国民调，所谓的 independent 就是那些独立不是任何一个党的，他们的美国选举一般最主要关键的摇摆州最主要就看 independent， 他们就是对中国的态度也是很反感的，所以我觉得佩洛西即使他去了也是有美国很强大的民意基础的。我刚看了一下538，我没有意识到就是 House 现在已经共和党会优势这么大，我这个是没有想到的。我因为我以为就是我最近没有 follow 这个话题啊，我以为是美国失去了这个最高法院通过了这个堕胎法案之后，可能大家会对共和党有一个巨大的厌恶，然后可能会拉回来一些。没有想到就这个东西并没有缓解，然后其实我确实能感受到美国经济在进一步走变烂，而且物价确实上涨也没有缓解。那而且今天拜登还说了，就是他不认为现在是 recession 的时期，就是说他甚至不希望
不认为是 recession， 那么他就不需要有任何救助，也不需要任何的这个东西去怎么样。我觉得这个是很危险的信号。那确实如果这么说，他佩洛西确实是马上就要下台了，就是可能是少数党领袖，就是这个样子。那确实他可能是以这个 House Speaker 的这个身份去访问台湾，可能是最后一次了。你们认为佩洛西这个是在为自己去拉回选票吗？还是说怎么样？我更多的认为他就是更多的是为自己的这个留一些政治遗产，从这个角度去考虑，就像我刚刚说那个蓬佩奥一样。另外说了蓬佩奥，我觉得他可能是接下来这个2024美国大选共和党可能会推出的一个人物之一。就是怎么说呢，就包括这次佩洛西说要去台湾，蓬佩奥我记得昨天还是今天就是说也发个声明，就是说我愿意陪你一块去，就明显也是在为自己这个大选造势，拉一些这个选票。所以我觉得这也就为什么我觉得佩洛西这次还是有可能成型的一个原因。另外一个就是说，我觉得佩洛西他毕竟年纪也大了嘛，他这个 speaker 如果不继续做的话，他一定会在他退任之前留下一些政治遗产，访问台湾就是一个最好的方式之一，在我看来就没有比这个更好的方式了。所以我觉得他这个是一定会成型的，基本上。就是那你们现在认为2024年的时候拜登一定会输是吧？就是说无论对方是 Trump 还是这个蓬佩奥，还是说 Mike Pence， 还是说什么 DeSantis， 这些人都会把拜登打下去。你们有没有这个感觉？我不知道感觉的，我不知道立党你有没有看前段时间美国 538 他们那个 podcast， 他们也一直在讨论纽约时报前段时间推出了一个民调，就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民调，就是那民调显示那个拜登是非常非常他是很不受欢迎的，他支持率只有40%以下。但是如果他们做了很多很多的那个就是调查问卷，问了很多人，但是如果是问选民，如果是在拜登和 Trump 之间选择的话，拜登还是有领先的优势的，还是能打败 Trump。 但如果是共和党推出比如说 Ron DeSantis 现在佛罗里达州的州长，或者说其他的那个共和党选民，拜登是一定会很大可能认输。然后现在民主党内也有很强的声音，要就是希望拜登就不要再竞选连任了，就干完这一届就直接下去吧，就是因为他现在是实在是太不受欢迎了。但是你不知道共和党的 primary election 会出现什么情况，因为拜登那一次2016年的时候，你就发现Jeb Bush 就是从最开始特别声望特别高，一路领跑，然后到最后什么票都没有了，就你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我觉得 DeSantis 现在可能就有点像 Jeb Bush 吧，我不知道。就是到那个时候，如果新闻消息铺天盖地的来的时候，对于 DeSantis 不一定是个好事。我觉得就是拜登，因为他特别会操控舆论嘛，那到时候可能拜登又翻盘了，又把 DeSantis 又跟 Jeb Bush 一样开始呼声很高，然后真正聚焦到这几个候选人，开始他们开始打嘴仗的时候， Trump 就把他给打下来了。其实现在共和党我觉得就是 Trump 一个人的党。你看民调当中他们有一个问题问的很有意思，他们问那些共和党的选民说你是party first， 就是共和党第一呢还是 Trump first。 其实共和党当中有很多差不多40%多的人都说他们是 Trump Republican， 就是共和党的那个，就是 Trump 是他们第一，他们是因为 Trump 才去共和党了。然后你像如果现在 Mitch McConnell 就是现在参议院的那个共和党领袖，他前段时间被记者问说如果 Trump 要竞选的话你有什么看，发表什么看法，然后 Mitch McConnell 回答说就说 Trump 如果真的要竞选2024竞选的话，他会面对一个很拥挤的，就是人非常多的，又可能像2016年那种，就是十几个共和党人一起去竞选。但是 Trump 在共和党内的支持率，他至少能拿到40%啊，剩下那些人都平分了，那没有人能真的能打败他。所以我觉得 Trump 赢共和，如果他要真的要竞选的人，他获胜的可能性就是，当然是共和党党内初选和那个 general election 是两码事。就是说从现在到11月份的 midterm， 然后这个时间中期选举，大家会认为 Pelosi 会决定权力的打台湾牌，然后在那个之后的2年之内，
共和党控制了 Senate 和 House， 然后这样的话，他们你们认为共和党控制下的 Senate 和 House， 他们会对台湾政策有什么影响吗？还是说不会有什么影响？因为我知道拜登一旦上，不是 Trump 一旦上台的话，他一定不会像佩洛西这么激进的打台湾牌，他一定会就是，就是你发现 Trump 上台的时候，他其实是很认可一个中国的立场的，对吧？他其实并没有很激进的，就是说鼓动台湾这些势力去怎么样。那可能就是蔡英文就没有办法去，你也知道蔡英文和 Trump 这两个人可能尿不进一个壶里去，对吧？就可能就没有办法。那个我随便发一下言，今天时间不多，我觉得这个讨论的现在讨论很多的，我觉得数据太少了。就是首先关于民调的问题，我推荐大家去那个关注一下那个 Political Pulse 这个推特号上面，因为民调它是有很多倾向性的，像拉姆森的，像538呀，像很多 Hills， 反正是各块都有民调。你可以明显看得出来，就是亲民主党的那些媒体或者做民调公司，他跟亲共和党的他做出来是有比较大的区别的。当然拜登的现在是在下降，然后谈到中期选举的问题，我觉得也应该，如果真的大家愿意去研究的话，要拿个真正研究美国政治的，就是你比如说因为是参议院在重新选，哪些选区在选，他的选区是否重新划分，哪些人具体在哪个区他领先什么的，领先落后什么的，这个在像 Political Pulse 上面他就会具体分析很多的。真的要分析好这个问题，你必须得拿出实际的来，你不能简单说哎这个民调是怎么怎么怎么样，这怎么怎么样。我觉得这个现在的趋势就是，如果 Biden 人气再走往下走的话，那 Biden 无论他 endorse 谁都会失败。如果 Trump 再往上走的话，那 Trump 无论就像那个就是比如说像 Political Pulse 里面就是长期也都就是简单的弄一个拜登的民调嘛。其实我一直也有观察，拜登最高的时候他都是最多也就是42%，现在的话我看到有些民调低的最低的也就是35%-36%吧。然后的话我觉得你真正要去看中期选举，你还是得划分选区来去看每一个地方的是什么样的，因为它的也是一个过程，不是所有的就都重新选，就是有一部分重新选，因为有一些的就是要换了，你要具体去分析。我觉得就是迄今为止没有人就是真正的稍微详细一点，你比如没有 House 肯定是个过程嘛。House 肯定说那个美国众议院 House 是每两年所有435个议席全部重新选举，他重新选参议院是三分之一选。好的，就是我希望就是有谁能够把它给分析的更详细一点。我觉得这就是你可以单独看，但趋势是这样的，就是说因为 Biden 他本身就是支持率不高的情况下，他 endorse 谁支持率，他谁也拿不到足够的 endorsement， 因为 Biden 本身就不行。那如果 Republican 就是大家有一个倾向，就是共和党如果牛逼起来的话， Trump 支持谁，或者是Mike Pence 支持谁，他们可能就会有、这个、反正有一个很明显嘛。而且我觉得这可能是看了对，所以你不需要单独的一个一个选区去看，因为它不是一个，就是你如果看总统大选你可以看比如说每个选举人团怎么样，但是就是那个其实跟实际上大家的平均起来的对民主党和共和党的支持率也是正相关的，就是说其实对，我觉得看结果吧，我觉得现在共和党确实是优势大一些，哪怕你看选区一个一个看，你几十个几百个人都看下来，你也会发现就是结果上来看共和党确实不太行，对吧？我觉得还不一定，当然是现在经济问题是最主要议题啊，但是这个堕胎案，这个堕胎法案那个堕胎案过去了，已经彻底过去了，因为堕胎案只是一短时间的，然后 inflation 和这个 recession 是长时间的，那个是长时间，但是我觉得这个还会影响挺大的，就是我觉得不能简单看的民调，就像什么提到什么蓬佩奥啊彭斯，哎呀他们在共和党这现在的内部选举的那个支持率都是非常低的，根本如果我没有记错呀，彭斯跟蓬佩奥都是绝对是在那个前六之外的，就在共和党中是的，就是现在就还是看 Trump 如果这帮就是一堆的 House 的这些人他们选，然后就让 Trump 支持， Trump 一支持他们就选上了，那就选上了呗。现在是就主要还是 Trump， DeSantis 也是差的很多了，而且哎，我觉得 DeSantis 他更有他去选也没什么希望。而且你真正到 primary 的时候，Trump 那些手段一定会把，就是你记得 Trump 那年的时候有谁呀、啊？有 Ted Cruz， 有 Marco Rubio， 有这个什么，有这个 Ohio 的那个州长，还有一个 Jeb Bush， 还有一堆人，最后就没有一个人干得过 Trump， 因为到那个时候，所有人聚光灯聚到那个下面的时候，
就开始听你们几个人的舆论了，就每天看你们几个人 Twitter， 看你们几个人新闻。那个时候 Trump 一定会用各种手段把其他人打败的。就你们都知道 Trump 跟 Ted Cruz、 Trump 跟 Marco Rubio 是怎么对喷的，对吧？你们也知道 Trump 和这个谁是怎么喷的，和这个希拉里是怎么喷的，你们都看到过，所以说你们应该都知道这个他的这个手段一定是你们比不了的。就是简单说，就是说如果 Trump 能赢了 primary 的话，那他其实是打不过 Biden 的，但是如果 DeSantis 赢的话，他是有几率打败 Biden， 但是 DeSantis 和 Trump 如果一直在 primary 去抢票的话， Trump 一定会打败 DeSantis， 对吧？好的，说回台湾政策吧。就是确实现在就是佩洛西失去这个 House 的这个老大的地位已经是基本上60-70%了吧，就是快要板上钉钉了已经可能。我刚看了一下，确实是就是这个趋势是没有问题的。那你们认为这个佩洛西以后还会在接下来的一个任期内退休吗？因为他岁数真的已经很大了，没有谁。我觉得他自己当时因为他2018年当时就是民主党赢回国会的时候，他说他自己仅多再干两任 speaker， 他以这个承诺来支持当时非常 progressive， 就是非常非常还左的那些，就是 AOC 啊 Bernie Sanders 那些那个。以支持他们的支持，就是让他们投票投给他做 speaker。他现在已经到了两期的 speaker 的任期已经到了，我觉得他可能还会继续去到那个什么，就是国会的众议员，但是能不能上 speaker， 我觉得可能性很小。就是首先他一旦输了，他就是不是 speaker 了，那他肯定会输。他要不要还继续在 house 里面待着，还是说，他这一届肯定是选对吧？就是说他现在或者说。他下一届会怎么样？我不知道。有没有了解的朋友可以？如果不了解，那咱就聊回台湾问题吧。就是说你，我相信大家已经都看到，就是说，他这一次应该是距离他访问台湾可能性最大的一次。就是说，如果他这次再没有成功访台，那可能以前也不会有，以后也不会有了。那可能这个。House 里面出一个能够访问台湾的这个人，可能就会更就是老大，可能会更久远之后了，可能就因为接下来都是共和党，可能都是 Trump 的天下了。就是往前看往后看，佩洛西作为他的这个位置上的一个人去访问台湾，可能是最离成功最近的一次。如果他坐军机去的话，那可能就是其大概率就成功了。但是我还是认为佩洛西真正能去台湾之前还有很多的因素，就无论是习主席和拜登的这个电话，还是说这个他们之间的这个之前有人去阻挠佩洛西去，无论是大陆的声音、大陆的压力，还是说美国军方的压力，都会潜在的让佩洛西去取消这次计划，对吧？你们怎么看这个问题？或者说你们认为这一次好了，我做个统计调查，现在咱们有300个人如果你们认为佩洛西可以这次能访台的，你们请你们举麦上台，不是举手，而是举麦上台。你们看，我看一下有多少人去认为佩洛西这次可以成功访台，作为他 speaker 最后一个 house speaker 的任期，可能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认为佩洛西可能去访问台湾的举麦上举麦一下，我看一看，现在有12个人，14个，15个，差不多有就15个人左右吧。然后你们认为佩洛西不会这次访台一定会失败的人，请你们现在举麦上台。认为佩洛西不会访台成功的举麦上台。刚才最多的时候是16个，现在是12个啊，14个左右啊，就是说16-14，看起来咱们在这个咱们听众里面也是五五开，基本上就是说
有一半人认为他是会访问台湾，有一半人认为他不会访问台湾。好的，我觉得主要还是有变数吧，毕竟从现在就是刚才说的习拜会啊，包括他们那个军方、国会还有白宫，我估计他们还会再有些说法。另外就是这个访台怎么个访，我觉得可能也挺有意思，比如说待多久、见谁，然后是个什么形式，对吧？就这些东西，我觉得也决定大陆这边会给出什么样的一个态度。对，就如果他有多次访台的机会，他可能会逐步的起草一些东西，因为他可能开始聊，然后聊到一些兴趣的话题，然后准备一些东西，然后准备一个方案出来。那他如果这一次只有这一次去的机会的话，那可能就是吹吹水，然后表达一下立场，然后就没有其他的之后的东西的可能性。对，我觉得最简单的是，他不是这次正好是整个东南亚一块访问嘛，新加坡、马来西亚不是都去嘛？他有可能是这样，他到台湾可能就从飞机上下来，然后在机场就是那个停机坪那个地方讲两句话，然后估计就上飞机，然后再走。就这个是最最简单，也是能够最低限度降低他访台影响的这样的一种方式。那么如果是待时间长一点，或者说他想更激进一点的话，那就可以去总统府跟蔡英文见个面，拍个照，握个手什么的。嗯，我觉得可能就是握个手啊，聊一段时间，然后就走了，可能就确实他对，因为他第一次应该是他最近几十年来第一次到台湾，对吧？他以前去过，有没有去过台湾？没有吧？没有吧 ？Speaker 认上肯定是没有的。他以前是造访过北京，对吧？对，是他在我们那个天安门长龙门前举了个牌。牛逼，嗯，他头还挺铁的。然后，所以说他现在是应该是就是到不了中国大陆的，对吧？就是基本上来说，那肯定的呀。而且我为什么说他很强硬？就是包括我看，就是美国很多媒体对他一些报道，就是，怎么说呢？就尤其是女性的政客吧，我觉得他们多多少少为了让自己看起来更加的强势一些，都会做一些政策上都会刻意的去做的更强硬一点。就是不然会显得感觉自己力量不足的样子，所以说佩洛西他的以往的一些行为吧，包括一些政策都是偏向于比较激进一点的，所以我觉得他这话都已经说，而且已经说两次了嘛，四月份就说要去，如果这次八月份说要去，要再不去的话，那对吧？那民主党到时候又能给扣一个什么清华的帽子了。那好的，那佩洛西，我操，你们有没有跟着佩洛西一起买股票啊？他不是就昨天还是前天，不是那个记者问他的丈夫说，他问他说，你的丈夫有没有从你那里收到什么内幕消息什么之类的？他不是那个啥，就是否认了吗？这个东西其实他能怎么回答呢？他也只能这么说，对吧？而且，他就是没告诉这个东西，他告没告诉，其实这个根本不重要啊。就跟，对吧？之前赛先生不也说那个沈东的书里写这个咱们温总理的太太去做一些生意的时候，对吧？他根本不需要温总理去亲自打招呼啊，对吧？就是人家一看到你就知道是怎么回事了嘛。所以我觉得他也只能这么说。所以某种程度上，我也认为佩洛西这次访台也跟这个事情多少有点关系，转一个视线什么的。是的，我觉得好的，我觉得这个事情大家讨论前因后果差不多了。拜登一定，你们希望拜登下台吗？因为拜登确实没有做好这个，就是他这个，我认为这个东西首先不赖拜登，就是像新冠病毒也 Trump 做了很多很糟糕的事情，但是。他下台其实不乱他，因为换了谁可能做的比 Trump 要好很多，但是他也会下台。然后这个 inflation 和这个 recession， 拜登确实也没有做好，但是我估计换了谁也做不好这个东西，因为一定会印钱发钱，然后会导致这个局面，然后去加息，然后 recession 到来，这个东西拜登也不会做得更好，就是
就是你们会认为就是今年佩洛西会下台，就是会变成普通的，就是会失去 House 的多数席位的这个 Speaker 的职位，然后两年后拜登会下台，对吧？就是我不知道这个大家中间还有什么变数没有。我是比较同意你刚刚说的，就是谁上来其实都差不多。就美国现在的无论是经济方面还是国家内政，包括枪支、堕胎等等一系列问题吧，这个怎么说呢，我觉得有点死结的味道吧，就一时半会都是解不开的结。你无论是拜登还是佩洛西上，还不是佩洛西，不是还是谁来上吧，我觉得根本改变不了这个根本局面。民间也好，这个白宫和国会都达不成共识，你说达不成共识的情况之下，他总统能做的事情其实就是很有限的，没有办法。就是美国很少有过，就是如果这一次再下台的话，就是美国历史上极少有的两任总统都没有连任，就觉得这事还挺操蛋的，对吧？就是这事儿。对，而且你其实也要看到一个客观事实，就是这两个人年纪实在是太大了，就是川普和拜登这两个人年纪实在是太大了。放眼全世界，对吧？你想找出这么高龄的总统，都很难找。但实际上，没有办法，因为他们是婴儿潮，他们是很优秀的，或者说我不知道投他的，我觉得就是比较机缘巧合的东西吧。就是说 ，Trump 是因为他是婴儿潮，所以他自带婴儿潮那一代人的自信和这个什么，他特别精于社交网络。所以说他是天时地利人和都集中齐了。拜登是因为他当过奥巴马的副手，然后他资历非常足够，然后导致那个时候非他不行，所以说他也出来了。但如果拜登下台的话，是谁来顶替他呢？民主党？其实现在看起来好像就是可能就是Harris Kamala 去帮助他。Kamala Harris 是比拜登更不受欢迎，而且他对他没有办法，让人感觉就是很多人感觉他很非常非常就是虚伪的感觉。为什么虚？好的，你谁来解释一下为什么他虚伪呢？你看那个 Kamala Harris 所有的那些就是 interview， 就是所有关于媒体的访问，你看他，因为你如果你要竞选美国总统，奥巴马就是一个很好的阵营，你的口才是必须要非常非常好。你看 Kamala Harris 那些就是那些他那些电视访问，你就觉得很尴尬，你知道吧，就是非常非常尴尬，他说的那些话就是没有任何实质内容，全都是一些空虚的词语，就像英文当中有个词叫做 word salad， 就是全都是那种像沙拉一样的那种，就是没有任何实质性的内容，全都是那些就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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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空的话语。然后反正我的感觉就是他就是让我感觉就是非常非常，虽然他是从湾区出来，但我感觉他是很他不是一个非常非常他不是一个非常 talented 的政客，不像奥巴马那样，他我觉得他如果竞选的话，是你就期待着那个共和党的